变成一个大可爱。有幸4年前去过富士山，哇！谢谢万象哥，谢谢云起万象哥哥。唱歌10分可，我那是乱唱的，我乱唱的。欢迎 Cancer。很干净的国度。那你在那边买什么东西了吗？你觉得那边有没有特别值得买的东西？感觉日本的电器还可以，是不是？那边电器可以。那边的电器是还行的。姐妹你是模特吗？感觉你穿搭好好，有没有链接？你看中我哪一套衣服了呀，宝宝？你是女生是吗？你喜欢我哪一套衣服啊？我现在身上穿，他们都说我就是有一些不是特别好看。谢谢万象哥，感谢万象哥。我就是随便穿的，你看我下面穿的睡裤，比较随意。你说你喜欢哪一套？我可以告诉你我哪里买的。我一般都是网上买的，还有一些皮草什么的是实体店买的。欢迎小核桃。欢迎神秘的681哥哥，早上好！你们都起床了还没有睡觉啊？跟我一样是夜猫子啊！我现在过的美国时间。有西装吗？有，而且是那种就是里面是搭配的那个性感的，然后外面是那种西装，很好看。我觉得很好看，但是不太适合直播间穿。欢迎上红哥，谢谢关注。对呀，我通宵的宝宝，我通宵的。我穿衣服倒没有说一定要穿那种大牌的，好贵那个。金洛哥那个好贵，你要送我一套吗？等我有钱了。我就去买，我就穿上直播给你看。我买的衣服都是就是比较偏款式喜欢。你自己买的这个这么有实力啊，这么有实力。哇，那你一套衣服都抵上我一个嘉年华了，都抵上我播好久了都，我跳，能不能送我一套啊哥？能不能送我一个嘉年华？那我就也去买一套，真是啊！我买衣服都是那种买的，我买的都是没有品牌的，都没有品牌的，很少有那种。因为我感觉，因为女孩子基本上是一天换一套衣服，很少穿重复的。看个人，因为对，冬天的衣服可能就是不一样，冬天的会穿的比较久，因为夏天的话都那种裙子啊什么的。是的，男生肯定是要穿的，就是因为要。